I want to share with you from Luke Gospel 24:32-33. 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路加福音24:32-33. You know, we started several weeks ago, incidents after the resurrection of Jesus Christ. 我们几个星期前也庆祝了耶稣基督的复活。We have talked about why Jesus come and why he died and he resurrected. Then we talk about when he has buried and rose again on the third day, what happened. 我们也说过耶稣到这世上的目的，还有他埋葬，他三天过后复活。Apart from meeting a few people, he also met two persons here. 当然他见了一些的人，他在这里也有见了两个人。That is the two men who met Jesus. 就遇见耶稣的两名男子。Like we look at it together in Luke 24:32-33. 让我们来看路加福音24:32-33. All right, let's read together. Count three, two and three. 让我们一起读。他们彼此说，在路上他对我们说话，给我们解释圣经的时候，我们的心不是火热的吗？他们就立时起来，回耶路撒冷去。在那里遇见十一个使徒和跟他们聚在一起的人。阿门。阿门。阿门。我们来祷告哈，阿爸父神，我们交托今天晚上的话语在你的手上。我们祷告主啊，你来教导我们你的话语，帮助我们明白你的话语的教导。我你个仆人两个人，我们自己交托在你的手上，祷告主啊，你来恩膏我们，使用我们来讲出你的话语。来帮助每个弟兄姐妹明白你的真理，明白你的真理的时候，我们行出来的时候，活出来的时候，我们会得到释放在我们的生命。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我们祷告。Amen. Amen. You know, Emmaus is a village that is about 7 miles away from Jerusalem.以马忤斯呢是离开这个耶路撒冷有7英里的距离。The Bible talks about these two men here. 在圣经里面讲了这两名男子。One of them is Cleopas. 有一个人是这个哥留巴。But the other man's name was never given. 但是另外一个却没有提到他的名字。You know, why don't we put it this way? Then since the name was not given, put your name in. 如果那个人没有名字，不如就把你的名字放在里头吧。可以吗？可能你的名字是 Kenny, James.多马、西门、马太、还有谁呢 ？Jeremy、耶利米、Jeffrey、约翰、Gubert、Peter， 那个一个有名，话语说神的话语说有给他的名，一个没有给，为什么呢？我有时我觉得系咪好唔公平系咪啊？一个有名，一个冇名，啱唔啱啊 ？Hello， 系咪啊 ？So 可能嗰个名系俾我哋放噶啦，我系自己嘅名嘛。And the Bible tells us, both of them were coming back from Jerusalem after the Passover. 啊，圣经讲到了这两名男子就是从耶路撒冷这逾越节回来。Of all the years of going to Jerusalem from Emmaus, to celebrate the Passover, this year's Passover.Was a very different Passover. It was a very different experience. 这么多年以来，当他们一直从这个以马忤斯去到这个耶路撒冷庆祝逾越节，可是今年却是与众不同。Because in this Passover, nothing ever went well. 因为在这个逾越节里面，好多的东西都没有好的事情发生了。Things were different. 事情不一样了。Because Jesus was crucified, he was buried during the Passover time.在逾越节的时候，耶稣被钉十架，而且被埋葬。And these two men, after the Passover from Jerusalem, they were going back to Emmaus. 在这个两名男子当中，当他们从逾越节回去的时候，在以马忤斯的路上 ，on their journey home， 当他们要回家的路途 ，they were sorrowful, they were hopeless. 他们觉得很悲伤，他们觉得很绝望。The normal journey that takes several hours became like as though it is a week-long journey back to Emmaus, though it was 7 miles. 虽然只是七英里，却要用了他们好久好多的时间。
It was a journey of pain. It was a journey of brokenness. 是一个破碎，是一个伤痛的一个的路程。 Because of what they observed. 因为他们所看到的一切。 They had just stood at the foot of the cross and watched their Savior crucified. 他们刚刚就在十字架前面看见他们的耶稣基督被钉死。 They watched from a distance and could do nothing. 他们虽然从远处看见，可是却无能为力。 Their faith had failed them. 他们的信仰让他们失望了。 Now in disbelief and confusion, they talk about what happened in Jerusalem to each other as they were journeying back home to Emmaus. 当他们回家的路途的时候，那种的怀疑还有混乱充满在他们的心中，而且他们两个彼此的交谈着。 Some of Jesus' disciples were crying because they loved him. 耶稣的一些门徒爱他，所以他们哭泣了。 Their vision were blurred. 他们的视线模糊, their sight is unclear. 他们的视线不清楚。 And since two men were walking home, 当这两名男子在回家的路途, they were shaking their head in dismay of what happened to their faith. 他们一直在摇头, 他们不敢相信他们眼里所看见的一切。 Not only these two men, Cleopas and the person next to him, like you and I, 不只是哥留巴和这名男子, 甚至是你和我一样。 None of all that happened in Jerusalem during the Passover makes sense to them. 这一切所发生在逾越节的日子里面，对他们来讲不可理喻。 They could never understand why. 他们不会去明白为什么。 Do you? 你是否能够了解呢? Ever pause and question if Jesus is real in your life? 曾经有思考过耶稣是否真实在我的生命当中呢? When everything goes well, Jesus seems to be so real, so true. 当好多的事情一帆风顺的时候，耶稣看起来是多么的真实啊！ But when everything didn't go the way we wanted to go, is Jesus still so real, so true, so real God to you and I? 当事情不如意发生的时候，你和我是否会想象耶稣还是依然真实呢？ Many of them followed Jesus for 3.5 years. 他们当中好多人跟随着耶稣3年半。 They heard his preaching. 他们有听过他讲道。 They heard his teaching. 他们有听过他的教导。 They heard saw the miracles and the wonders he did. 他们也曾经看见神迹奇事耶稣所做的。 But now Jesus was crucified. 但是现在耶稣被钉死了。 It was probably a few days after the crucifixion and the resurrection of Jesus Christ. 可能就是当耶稣被钉在十字架上的过后那几天。 他们已经以前信的主, 现在已经死了吧。他以前几天后，之前信了耶稣基督做的奇妙的工作，做神迹的主，现在已经没有了。我问你和我弟兄姐妹，很多时候如果 全部的事情在我们生命是好的，在我们的心，在我们思想，在我们生命里，耶稣基督是个真正的主救主。如果有事情发生在你的生命呢？如果你走过很困难、辛苦、苦的生命， 苦的路程在你的生命里面，耶稣基督还是不是那个真的神？在你很面对很多困难的时间的时候，你祷告，耶稣基督没有答复你；你面对很多钱的方面的问题，你祷告，你呼求耶稣基督，他没有答复你的祷告。 弟兄姐妹，在这样的时候，什么走过你的脑海里啊？你的思想里，耶稣基督还不还是那个真的你的救主啊？你明白我讲什么吗？ 很多时候完全是好的事情发生呢，哈利路亚，上帝是好的，美好美好美好的上帝。但是如果在你生病
当你丈夫跟太太的关系出了问题，在你心意的方面钱不够，在你 做工的方面面对很多压力，你的老板偏偏是对付你的时候，耶稣基督还是不是、啊、你的真神，你的救主。 That's what happened here. 这里所发生的就是如此。放你的名字在里面，一个有名字，一个没有名字，而没有名字是你和我放我自己的名字在里面。It was a very, very difficult road for them to travel on home. 这是一个非常艰难回家的路途。 A 7-mile journey looks as though it is a 70-mile journey. 七英里看起来就好像七十英里。 You know, it's interesting, isn't it? 很有趣是吗？ Do you ever pause in your life when you go through certain trials and testing in your life, that you pause and ask yourself,耶稣基督是真的吗？当试验考验来到的时候，你是否有思考这个问题呢？ Do you sometimes have doubts about him? 你是否对他产生怀疑？ Or are you 100% sure all the time at your faith, in your faith in Christ? 你是否 100% 肯定你的信仰对他来说 100% 的信心？When you are alone going through trials, when you are alone going through difficult times, can you still sense that Jesus is still with you? Jesus is still with you, helping you to go through, seeing you through, leading you through? 在你独处困难的时候，你是否能够看见耶稣带领你经过这艰难的时刻呢？ The Bible tells us in Luke 24, verse 16.路加福音二十四章十六节这样子的告诉我们 It says they didn't know who he was because God kept them from recognizing him. 但他们的眼睛却给蒙蔽了，认不出他来。你知道吗？有的时候我们面对太多太多不好的压力在我们生命的时候，耶稣基督的同在在我们的心里面，我们看不到，我们感觉不到。有的时候我们面对很辛苦的时间在我们生命里面，耶稣就是来到你和我的面前的时候，你认得他，你认得他吗？你认识他吗？你认识你每一天过的时间是上帝的恩典，你每一天有食物在你的桌子上是上帝供应，你每一次驾车去做工的时候完完全全好好的回家是上帝的保护，你看得到吗？你看得到吗？人家陷害你的心，人家对你不好，你回家很辛苦，但是你还能够好好的睡，是上帝的恩典来的，是不是啊？弟兄姐妹，有的时候上帝的同在是在我们心里面，但是很多时候撒旦魔鬼人伤害需要压力逼迫生病，人的伤害在我们心里面来到我们的生命的时候，你知道吗？耶稣基督在我们中间站在我们的隔壁，有的时候因为问题太大，生病太厉害，我们看不到上帝的同在在我们的生命里，明白我讲什么吗？ Hello， 好惨的，记得吗？如果我们信那个耶稣、啊、我们面对很多困难的时候，我们不明白，我们看不到，我们感觉不到他是真的真的这么好的。在这个世界上我们是最可怜
的信徒啊。你知道吗？很多事情在我们生命解释不到的，对不对？对不对？解释不到的，真的啊，有很多事发生在我们生命里面，真的没得好解释的，真的没得解释，对不对？ Hello？The Bible says, in the midst of their pain and trials, they couldn't recognize Jesus. 圣经说，在他们的这样子的痛苦悲伤当中，他们竟然认不出主来了。They were in their deep thought, in their deep struggle. 他们在他们很深的这个的思考还有挣扎里面。They heard the voice, they saw the person. 他们听见了声音，也看见了那个人。But they couldn't recognize.但是却认不出他就是主。And Jesus standing next to them asked them a question. 然后耶稣就站在他们隔壁问他们一个问题。路加福音二十三章十七节，他说：二十四章十七节说 ，What are you concerned about? 你们讨论的是什么事呢 ？It's interesting, you know. 一个有名嘅咧去答，嗰个冇名嘅咧冇答，系咪啊？是不是啊？圣经是不是这样说啊？那个有名的说什么？他说什么？每一个我们读，一起来读，二三。一个名叫哥留巴的回答他，在耶路撒冷做客的，难道只有你不知道这几天在那里所发生的事吗？有很多次是不是？是不是这样？觉得有少少新鲜的，相信的，是敢问的。有很多不敢问，好像你跟我这样，有时我们不敢问，是不是？我们不敢，上帝说，上帝做什么这样的事发生在生命里面，我们真的不明白，不明白。他说，真的吗？你不知道什么发生在耶路撒冷吗？真大的事情发生哦，有一个犹太人，这个好的人来的哦，他为这个世界死哦，他来教导世界的人，犹太人关于什么天国盼望救恩，他是好人来的，他没有做错的，他是对的，但是呢，他自己的人选择一个罪人，一个杀人的人，这个做了 terrorism 的人，叫什么名啊？恐怖分子。叫什么名啊？巴拉巴。巴拿巴。巴拿巴，班级的喇叭里啊，巴拿巴，他们。愿意跟他说释放他，释放他，但是耶稣基督呢，一个好人来的，钉死他，钉死他。他说我们不明白为什么上帝来带到教导我们他道路真理，愿意为我们死，我们的思想不能够明白为什么他要死，他是我们的盼望。我们看到很多神迹，但是为什么他在十字架上不要命令他的天使来释放他？他们不明白。也就是说在我们生命也是这样的，对不对？我们不明白主啊，为什么你不帮我们？为什么你不来医治我们？为什么你不要供应我们？为什么你不释放我们？为什么你们不要救我们？在我们的问题里面出来，你有没有问过啊？有事做咩啊 ？Hello， 你知道讲咩冇啊？弟兄姐妹听过我哋啊？有啲嘢喺生命入边，我哋明白咪？好重要系咩？就唔爱掂。不要一声都不要说，跟耶稣说，耶稣做什么我不明白，开我的心门，开开我的心眼，我的灵眼来看你的真理。
帮助我打开我的脸来，我的 眼睛来看上帝的工作，上帝的旨意，上帝的带领。如果你一声都不问上帝，你一声都不跟他说，你一声都不开声跟他说，你知道吗？撒旦魔鬼来跟我思想，我跟他搞我的思想什么？你耶稣不爱了你了，你做什么？你有什么问题呢？可能你有问题啊。如果你说你的上帝这么好，你说你耶稣这么好，为什么他没有帮助你的？为什么他没有医治你的？为什么他没有供应你的事业呢？ Hello 弟兄姐妹，明白什么吗？撒旦魔鬼是这样的，他知道你和我是不是没有答案，你知道他知道你和我是不是、很乱在我的思想里面，我们不愿意问上帝，我们不愿意打开我的心门，他们倒在上帝面前。你圣经说什么？撒旦魔鬼现在魔鬼做什么？圣经说什么？是攻击我们的思想的，是一箭一箭一箭这样射在我的思想里面。耶稣爱你吗？耶稣关心你吗？耶稣要医治你吗？耶稣真的这么好吗？耶稣真的真的吗？耶稣真的这么伟大的吗？耶稣真的可以做什么工作呢？为什么看你的生命？你明白我说什么吗？有时有些我不明白，上帝，上帝，我真的不明白啊！我不爱四围埋怨，帮我来到你面前跟你说，主啊，帮助我打开我的心门，我心眼来看上帝的真理，上帝的工作，上帝的带领在我的生命。耶稣问他们，你关心什么？你想什么？他们跟了他三年半了，他开到声跟他们说，他们都听不明白那个声什么声音。对不起，有时我说胡话说不出。好像 Agnes 这样拍了拖几个月，这样他跟你说，你是说怎么过来的？怎么过来的？是不是？是不是美姨？美姨这样是不是很奇怪？你跟了一个人三年半，你听了他的教导三年半，你看了这么多他做的事， 你看他站在那里教导，在那里 做神迹，你做奇迹，你不明白他吗？你看不到吗？你不认得他吗？偏偏他们不认得他，而且你要开声跟他说，你是关心什么？他们都没有答他，是不是？是不是？他们有答他吗？没有答他。他说，你不知道的吗？美姨，这么大件事发生了，啊？美姨，这么大件事发生了，发生了，你不知道的吗？这么多不好的消息，你听不到的吗？你不明白的吗？那个人叫什么名字？格留巴。格留巴。他看着耶稣，跟耶稣说什么？你没有听到吗？看着耶稣啊，阿强，一天你起身，你老婆看着你，你不知道我阿强在那里吗？要不我头闪闪光，你不知道吗？我阿强在那里啊。Cleopas looked at Jesus as though that he must be the last person on the face of this earth can have ever heard this bad news. 哥留巴以为耶稣就是可能世界上最后一个人知道这坏消息的人。耶稣问什么？什么事发生啊？这么大件事？你知道很多次在我的生命里面，是不是？不好的事发生的时候呢，
我们完完全全忘记了耶稣是复活，完完全全忘记了耶稣是复活。复活杀了魔鬼一定失败了，他的计划里to the two men all hope is gone。 对于这两名男子来说 the crosses have been taken down， 十字架已经拿下来，他们很绝望。 Easter was just few days away， 复活节只是过了几天。 Jesus was walking among them， 耶稣却在他们中间行走。 From the road on the road to Emmaus， 从以马忤斯的路上。 And they asked this question， 但是他们却回答耶稣这样子的问题。 Have you not heard？Have you not heard？ 难道只有你不知道吗？ What happened in Jerusalem？ 在耶路撒冷所发生的事。我们来看路加福音二十四章十五节，二十五节，他讲说，一起来读二三。无知的人呐、啊，先知所说的一切话，你们心里信的太迟钝了。一些什么什么的人呢、啊？无知的人呐、啊，无知的人，怎么咁慢学到嘅？怎么这么慢明白的？为什么这样笨的？他说什么？他说什么？耶稣基督是真的，他是复活。一切的事情，不好的事情发生在我们的生命，不能够什么啊？就走过事实，擦掉那事实，擦掉那个事实，事实什么？上帝复活，嗰系事实嚟噶嘛？耶稣已经复活了啊，系咪啊？嗰系事实嚟嘅。我问你啊，做咩你咁糊涂咧？佢有听耶稣讲过冇啊？有唔有啊？有唔有啊？有。耶稣唔系只讲过一次啊，耶稣讲过三次啊。我去爱死噶啦，钉喺十字架咯。三天过后，我去复活啊！三次讲咗啊，做乜嘢咧？做咩我哋仲唔明白？佢讲做咩咁糊涂嘅？讲做咩咁糊涂嘅？做咩个心？佢唔系讲思想嚟信啫，吓做咩呢个心咁慢嚟信？你个眼睇到？你的思想听到，你的耳仔听到，不做咩？你的心咁慢明白，咁慢接受，我要教导教导你教教啊教你哋嘅。Have you ever asked？ 你是否有曾经问过？做咩耶稣讲你咁糊涂嘅？有冇有问过啊？你读佢圣经嘅时候有冇有问过？我摆翻读圣经我问过，做咩耶稣咁问佢哋咧？咁糊涂嘅门徒，咁糊涂嘅信徒，你还记得我常常讲的吗？我们做个什么门徒，不要做个什么糊糊涂涂的信徒。要讲得清，我们要做什么门徒？门徒，不要做个什么糊糊涂涂的信徒。系咪啊？我摆不同你讲噶，我教你哋噶，系咪啊？系咪啊？Listen here for a while. 请注意听。The two disciples and the rest of the disciples, they have great Bible knowledge. 这两个门徒还有其他的门徒，他们都有非常好的圣经知识。But they do not have yet heart knowledge. 但却还未有心灵的知识。心灵的什么？知识。知识。为什么呢？ Heart knowledge and mind knowledge are two different things.在这个头脑的知识跟心灵的知识是不一样的。My knowledge is I see, I hear, I learn. 头脑的知识我看见，我学了，我听。Heart knowledge is experience. 心灵的知识是经历、经验。我有走过，我有感觉过，我有试探过，有面对过。你明白什么吗？思想。叫什么 knowledge？
这个头脑的知识是好，心的知识是很重要。嗯，你明白我讲咩冇啊？人哋问你做咩你信嘅？因为我喺心入边，我生命入边，我生命入边，我感觉过咯。我也面对过了，我知道我的上帝是真正的上帝。我不舒服的时候，我祷告，他医治我；我有需要的时候，他供应我；我装车的时候，他保护我。Are you with me? That's experience. That's heart's knowledge. 那就是经历心灵的知识。我有邪灵捆绑，邪灵压我的生命的时候，上帝释放我，是真的在心里面感觉到的，心里面明白的，明白的。不只在思想里面，不只在头脑里面，在我的心里面，我感觉过。我还有两个字，很快的。They had great biblical knowledge, but they did not yet have heart knowledge. 他们虽拥有很好的圣经知识，但却还未有心灵的知识。Their head says death. 头脑说死亡。Their heart says life.心会说生命。Their head says impossible. 头脑虽说不可能。But their heart says amazing grace of God. 心却会说神奇妙的恩典。Their head says I don't understand. 头脑会说我不明白。But their heart says I will still believe. 但是心说我会依然相信。Hallelujah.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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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我还相信。我知道他活。我知道那恩典足够我使用，我不明白没有问题，我相信，我敢依靠他，因为上帝是个奇妙的上帝。Amen. Amen. Amen. 我不只得到关于耶稣就在圣经里面，我不只听到牧师讲到，我们讲原来讲到关于耶稣基督，我的小组，我的查经班教导我关于耶稣基督，他说在心里。我知道我的主，我的主是真正美好的上帝。Amen. Amen. Amen. 这个事情，这个真理，没有人可以改变的。生病不能够改变的，问题不能够改变的，需要不能够改变的，伤害不能够改变的，逼迫不能够改变的。我的上帝是真正的上帝来的， Amen. 我相信。我相信 they have biblical knowledge, but they don't have yet heart knowledge. 他们虽拥有很好的圣经知识，但却还未有心灵的知识。 Hello. In our troubled times, 在我们困难的时刻， remember, 请记住， Jesus is still with you, he's still on the throne.耶稣还与你同在，耶稣还依然掌权在宝座上。Amen. Amen. In painful time, 就算在痛苦的时刻， He's still the same. He never changed. 他依然还是一样， In time 永不改变。Of need, He is still good. 在有需要的时刻，他依然美好。In time that you're hurt, you're painful. 在你受伤伤痛的时刻， And you don't understand. 你不明白。Why good things, why bad things happen to good people?为什么不好的事情会发生在好人的身上？ Remember, 请记住， Jesus still loves you and he died for you. 耶稣依然爱你，他为你而死。 Amen. Amen. Even when you have doubt, 就算你有怀疑， there is a still small voice within our heart that said to you and I, 在心里面有微小的声音跟你和我说，我的儿子啊，我的女儿啊，我爱你，我还跟你同在，没有放弃过你一次。我以前可以帮助你，我今天也可以帮助你。我以前可以供应你，今天我可以供应你。耶稣绝对没有很大的要求在我们每个人的生命，他一个才有一个小小的要求，什么呢？耶稣就要求在我们身边什么？相信我嘛，相信我嘛。弟兄姐妹，如果你和我不相信耶稣基督，我们不敢依靠他，明白吗？如果你和我不相信主，
不可能，不可能，我们敢依靠他。我跟随耶稣基督已经37、38年了。这37、38年里面，我跟你说，没有一次耶稣基督有失败过，帮助我的生命，供应我的需要，保护我。我还记得，还记得吗？几年，很多年前，几年前我撞车在 highway， 还记得吗？一个巴士撞我在 highway 的时候。哇，在那个时候你知道还一个我 I shout out， 我就大声喊叫耶稣啊，你揸住车撞到你的车转的时候，你看着一辆巴士，今天我揸住车看着巴士怎么叫，那来到我撞我这里、啊、没试过一次耶稣没帮过我们的，是不是啊？对不对啊？对不对啊？对不对啊？讲完了，35分。我跟香港，我越来讲句讲短啲，我哋攞多啲时间嚟祈祷。两个人见到耶稣，一个有名，一个无名。有名嘅咧叫咩啊？格留巴。无名是什么？我们是不是、啊、耶稣来到他面前不认得耶稣，听到声又不认得，看到样子又是不认得，因为在思想里面说什么？无理由的，钉死了嘛，瓮了嘛，是不是、啊、什么问题来到我身边的时候，乜嘢心，乜嘢病嚟到我生命入边，乜嘢伤害嚟到我生命入边咧？唔好俾个伤害啊冚咗耶稣，你知道咁样嘛？唔好俾啲问题啊，整到我哋思想乱，整到我思想黑咗，睇唔到耶稣。我同上帝讲，上帝啊，帮助我哋嘛，帮助我哋嘛，可以冇啊？可唔可以啊？帮助我哋。不要做个糊涂，是不是？是不是？糊涂的人，无知，无知的人，要做一个明白，在心里面知道的。你心里面信耶稣，不会被人抢了去，不会被魔鬼抢了去，不会被问题黑暗了去。他说，外面没你几黑，入边嗰个光耶稣啊，喺我心入边啊，真系咁真噶，啱唔啱啊？斯文啱唔啱啊？你跟啲脚都冇咗喎，系咪啊？系咪啊？系咪啊？斯文，诶，斯文啦，斯文，系啊，争啲都冇咗啊！你叫跛卡噶，差唔多，把上帝嘅恩典对唔对啊？有啲人撞车嘅系咪上帝保保护啊？一路病嘅耶稣医治系咪啊？系咪啊？上帝真的对我们好好的，我们一起站上来可以吗？相信，你知道一支歌是不是马来人叫《Pachai》啊？相信是吧？你记得这支歌没有啊？好久没唱了是不是啊？我们要相信啊，真的啊，有很多东西 你知道吗？这首歌没有听过来，相信这个字呢，关于我们的上帝，关于耶稣呢，不是说我们相信是没问题发生，我们相信是什么我们都明白，明白，你知道很多东西在生命里面我真的很艰难明白的，对不对？是不是我这么落力去做工做生意，那个烂的经常祝福的，是不是他偷烂的就 pass 的，在 exam 那里考试，是不是掉下书又 pass 了，是不是先生跟你说，哇，你大个学期没见到你的了，又是刚刚见到你的。他努力读书的，努力做工作的，努力跟随耶稣知道的。偏偏很多次，是不是我们人的眼睛
不成功不祝福好像没什么好的嘛，弟兄姐妹听我来啊，魔鬼是要我们在思想里面想我们上帝不是好的上帝，但我们在心里面要说什么，我不理你说什么，我不理你给我看到什么，我不理几黑暗的东西在我心里面，我耶稣角角切切，是不是角角切切，角角切切是真的，的的确确的的确确的的确确是真的，的的怎么的的确确的的的确确是真的，是真的，每一个人说什么，它是真的，是的，Amen， 是真的。